古历12月15号到2月21号呢，十二生肖的周运势喽。来看一下这一组呢，生肖属猪、属兔、属羊的朋友呢，这个礼拜呢，你有4颗星的好运气哦。在哪方面呢？就是获得赏识哦，升官进爵哦。这一半呢，你可能发现工作运啊，其实还蛮不错的，机会也很多，所以呢，你一定要多加把握，但是不要躁进哦。很多来机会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用智慧去判断到底要不要去承接下来。但是呢，基本上都是好的，只要你够努力，一切都会成功哦。好，来看一下生肖属虎、属马、属狗的朋友呢，这个礼拜呢有1颗星的好运啊。哪方面要特别注意呢？一颗星是最好的吗？当然不是，但是呢是值得期，虽然它不是最好的，对，但值得变得更好哦。就是呢，运势下滑，再接再厉哦。因为这一半你会发现呢，有很多人事的纷扰啊，甚至破财啊，甚至健康的问题呢，你都会觉得好像有点烦哦，感觉事情处理不完，一大堆事情呢等着你去处理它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冷静的去把事情处理完呢，一切都可以关关难过关关过。所以呢，一切呢就用心，然后冷静，然后有耐心的去处理，就没有问题了。好，来看一下生肖属蛇、属鸡还有属牛的朋友呢，这个礼拜有5颗星的好运哦。对，在哪方面的好运气呢？就是前途明亮，而且呢财库丰隆哦。所以这一半呢，不论是正财偏财呢，或者是你本身有一些投资理财的规划呢，这一半呢可以好好的做功课，你会发现可以遇到不错的投资标的，或者是呢工作上的一些成就呢会转为财运呢入到你的口袋。恭喜你喽！好，来看一下生肖属猴、老鼠还有龙朋。生肖属猴、老鼠、好龙的朋友呢，就是爱牙嘛哈，恭喜你有3颗星的好运，美满哟！好，恭喜你哦，在人际关系很活跃，人际笑哎，然后呢，贵人临门啊哈，对，那有时候这一半人其实桃花也还不错，就像刚刚说的，如果说你现在面临呢想要冲刺事业，你可以把桃花呢转为事业上的贵人，那如果呢你想要追求感情的话呢，这一半人你可以用感情方面呢，例如说请贵人帮你介绍一下，也是蛮不错的哦。所以呢，这一拜贵人临门，要好好把握这礼拜的人际关系。好，来看一下加码的部分，桃花最美生肖属猴的朋友，还有我们事业最顺生肖属虎的朋友，以及财运最旺生肖属蛇的朋友，恭喜你们！谢谢老师。